协奏曲的第二和第三乐章，两个乐章将由八岁的陈许来担任。其实在八岁这个小小的年纪，要演奏这样子很深然后又充满技巧挑战性的曲子，真的是非常大的挑战。那陈许他非常热爱音乐，从他的整个肢体还有整个眼神都知道他整个是融入在音乐里的，那他也愿意接受这个挑战，所以他把这两个乐章不只学好了，还有让整个肢体都融在音乐里。那我们就让陈许的音乐来担任我们今晚最美的压轴，欢迎陈许上台。
谢谢陈许，好棒。啊，仔细听到第二个问题是协奏曲是什么？协奏曲就是有弦乐乐，就是乐团跟钢琴一起配的。哦，好哦，那你这个礼拜觉得学到了什么呢？就是学到不要感叹。觉得不要赶拍子哦，很棒。那你明天要表演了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嗯，很紧张。很紧张啊，那会兴奋吗？嗯，也会兴奋。好，这次的音乐营好玩吗？好玩。那你下次还会想参加吗？想。有没有什么想说的话呢？希望我演出可以弹得比较好。希望你演出弹得很好啊，你一定会的，因为你已经弹得很好了。